个鸡腿的部分，没有车我喜欢吃，那我想吃点菜。好，这个要腌鸡腿的，其实应该要接着来熬高汤面对吗？我这边角料下哈，好，我们同时进行了哈，来，然后这边同时来进行高汤制作的阶段。你吃饭怎么去？不用去协助制作，来得及吗？内门者哦。如果切菜绿沾拿去切没关系，切肉的时候再换就好了。切菜绿或白都可以，不要切肉。芋头呢？芋头赶快切下去蒸，不然你会来不及。芋头应该现在要蒸了才对。我们示范组们在做，要看一下各组的进度，你不要比他们慢哦。比他们慢，你就会来不及哦。那我们煮个滚水汆烫鸡骨头，好，然后这腌鸡肉的部分我们接着进行哦。2只鸡腿哈，所以我们腌的那个量稍微，不用说多到很多，但是好盐巴，原则上差不多3公克左右就够了，2.5公克的多一点。你看要腌仙草，是腌点味素都可以。1只大概抓1匙，2只就大概2只。太白粉呢，1只半匙所以2只大概抓1匙左右。我们可以腌一些酱油，酱油大概差不多5公克就可以了1只2.5公克啦，2只大概5公克就够了，不要腌起来很东西嘛。然后酱油不腌也没关系。好，腌料好了，把它拌一拌，好，鸡腿再放下来。稍微拌一下哈。这腌鸡腿的部分，把它腌起来。可以吧？是腌那个肉，对，鸡肉。那边不要讨论哦，声音会全部录进去。他有要弄高汤吗？什么？他有要高汤吗？在哪？好，再来我们把那个馅拌起来哈。好，馅的部分。在这边要吸胡椒粉。好，来虾、肉，好，跟我们上次做丸子一样，你那些肉先拌出
筋再加这些蔬菜料，所以不要一开始蔬菜料就下去。好，慢调味好。啤酒原则上一支我们大概抓差不多5公克、15公克都可以哦，两支你大概就2个，5公克就10公克。好，盐巴不要太咸哦，一只鸡腿你抓1.25就很咸，1.25就很咸。所以如果2只的量，顶多2瓶，不用到1瓶子哦。那样加。胡椒粉，因为撒胡椒粉要低啊，不要撒胡椒粉很高这样子。这个害的。好，一只抓大概半匙，2只大概1匙左右就可以了。把它拌开，一样拌出粘性哦。你用手拌没关系，这也只能用手拌哦，因为待会你要再用手去磨。这很快了，很快粘性就拌出来了。只要待会它能够均匀的附着在腿排上面就行了。好，这粘性 OK， 非常的黏。好，这时候再拌蔬菜，你不要一开始蔬菜就下去，蔬菜就下去，那个粘性拌不出来。好，跟做丸子一样哦，跟我们上礼拜做丸子一样。好，再把它拌。好，一些香油，香油不要太多哈，不要太多，待会你会它整个粘着性就没了。蒸笼已经关掉嘛，所以待会只要下去蒸，然后里面的那个要拿出来。好，我们一气呵成哈。你制作这个，要么放配菜盘上面做，要么就是怎么样，放砧板上哦。你可以用瓷盘蒸，但不要在瓷盘上面去制作。好，都把它摊开哈，均匀这样。抹一些菜白粉上来。还有面吃了吗？还没有，还没讲。他是说，如果是很少的话，是香草或者切下去。你要磨粉哦，不磨粉，当然虾米它还是粘着了上去，但是要有风险哦。好，好，那就平均过来嘛。没有，它基本上粘性够，它是可以很完整的粘着在这个鸡腿排上面的哦。好，然后这个水煮我们鸡骨头要去穿烫一下。鸡骨头，你鸡骨头下去可以先封膜，待会我们再回来。然后这个赶快你就把它抹开哦，不好抹的话你手再沾水去了。我先把它整个抹开。边边会稍微修一下哈，你不用整个抹到边边没关系哈。我讨厌台湾的，因为就是对面的台湾。好像我其实没有很喜欢那个开回来原因就这样，可能不小心变台了。我好像少了什么东西哦。
没有，所以琉璃芡就好了。可以，你蒸笼先打开，然后那个会烫，先让蒸汽来散一下哦，不要被烫到。那蒸笼两层就要打开，要朝上，盖子才不会怎么滴水。然后那个先拿下来，里面拿出来，外面的底才能进得去。好，小心不要被烫到。同学，你在操作蒸笼，第一件事是关火哦，第二件事打开盖子的时候，蒸笼盖朝上，哦，那个水才不会整地都是哦。好，把它抹匀就可以了。待会这个也要上来蒸哦，这也要上蒸哦。好，那假设你今天手整个太黏不好抹怎么办？就沾水就好了，沾水就可以。好，那这样差不多了。沾水一抹有没有？它整个就平了。它前面不要急着沾水，沾水的话它就粘不住了哈。好 ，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那你就一样打在2个配菜盘，可是不然你觉得配菜盘太小。配菜盘太小，我们再换。好，那个面积真的太大哦。这个鸡腿要比一般的规格再大一些。太白粉有吗？太白粉。一匙是这个一匙。这个一匙。你一般鸡腿的规格哦，我们大配菜盘放大配菜盘嘛。那这个鸡腿特别大，我们的配菜盘又特别小哦，所以我们才用这个盘子去蒸哦。那当然考虑用这个盘子去蒸。也没有说不行哦，只是说这个待会蒸完之后还要再切哦。一般我们会用配菜盘去处理比较多哦。好，这个部分 OK 呢。我不想，我还要多点。好，那我们准备接着来把八宝玉米制作起来。稍微暂停一下，把握时间。你芋头蒸好了，接着这个玉米鸡就下去蒸哦，这大概要蒸15到20分钟哦。赶快先让它下去。你们同学在拿着拿碗之后，不要坏习惯放这样，待会火一开就把它烧掉了。凶手。放着没注意，要开火的有没有注意哦？就把火部烧掉。好，我们接着来做那个八宝玉米的部分哈。怎么样到这个完工？把它洗干净。好，煮蒸后的玉米，把它拿出来。好，你这个一定要趁热哦，拿出来，你玉米拿出来就要拌，好拌，等它整个冷却你就拌不开了哦。太小只。
快把它压开哦，玉米。不用加奶，先压开。先压，先压它里面。玉米的它的状态就是说，你蒸完之后越热它越好拌成米哦，你等到冷之后拌不动哦。然后你蒸一定要用像那种肉脸盆、肉盆去蒸，它才会整个蒸的透。如果不烫的话，你用手拌也是可以的哈。整个底皮做完就手很酸，剁的手很酸，拌的手很酸。好，再来你要趁热的时候哈，趁热然后去把它拌那些糖啊，调味料拌下去，那只要拌糖就可以了。大概3大匙，差不多。好，这个。这边是韩式的部分。好，我们刚才穿上的骨头高汤熬起来，所以骨头就在这边夹起来。不能加水，可以拌一些沙拉油，对啊，但实际上不用。还有，大家待会要蒸啊，待会要蒸，而且它还会淋芡。看后面的事情啊。那就只要加糖。原则上拌糖油就可以了。油你真的拌不动再去加哈，因为基本上有沙拉有吗？还是用加？油是可以不用加，不用加，不用加吗？我之前还没有拌呢，拌什么？没有拿那个系列好，来熬高汤的部分，冷水下，然后这些边角料都下来，好，就接着让它走。看一下高汤。啊，你觉得真的不好拌，一匙沙拉油就差不多，不要拌太多哦。你看糖的汤匙谁把它拿走？哪一个没品的同学？这是都没品呢，把它自首一下。那边，把它去当2匙，太过分。没有。有不要下太多，不要下太多啊！把它拌开哦，拌开我们就赶快来制作了。趁热拌哦，比较不会了。糖下去你会觉得说它就变软了哈，它会变软，所以不要拌太多油。大约3匙啦，看你们芋头多少，一整颗大概3匙下去还 OK 哈。你那个调味料的汤匙哈，糖盐啊，你不要把它拿去看你加错，然后拿个什么凉油、凉水哈，或是装油装水啊。每次上课那个蘸一蘸，我们调味料就会少个汤匙这样。还有。好，你就把这个糖拌进去，然后接着拌，把它拌，尽量把它拌。然后如果颗粒真的很大的哈，抓得开抓开，抓不开挑掉没关系哈。
好，那都拌匀就可以了，我们就接着准备来把八宝芋泥的部分制作起来。用这个叉啦，叉 T P 为什么是用叉抽这个汤匙的叉？好，再来碗公哦。今天手叉呢？沙拉油不要拿去哦，沙拉油赶快。哎，不要倒，赶快倒哦，不要快拿。好，这个抹一些油。用手把它抹开就好了。好，再来这些要开始排上去。这个好像太大了，应该是用这个盘，然后饼就很多。啊，蒸的时候不可以用保鲜膜哦，但是我教大家怎么弄哦。你还是要先用保鲜膜塑形哦，分2次了。蒸的时候不能用保鲜膜哦，那我们在制作的时候可以先用保鲜膜，这样会比较好制作一点。好，这样就行了。这个待会是芋泥下来，好，这芋泥你要先上来，你要先让它塑形，塑成像这样子的一个孔，这样。好，然后我们会把它先倒扣出来之后。你再来排才会好排，排完之后一样，再把它贴过来就好。然后排完之后就不用再保鲜了，这样听得懂这个意思？好，没关系，看老师做好。你会方法就很简单，不会方法你怎么排？你有没有想过你要怎么排？要怎么把这些排上去？它排不上去的，基本上是排不上去的。看碗公不用哦，碗公不用，碗公用不到哦，碗公用不到哦。拌了芋泥，芋头你最好蒸煮25到30分钟。哦，虽然说它大概可能15、20分钟就熟了，但是你不是只有要熟，要怎么样？你要把它蒸得很透，非常的透哈。好，先压，你要压到它整个就是跟这个形状，是符合的哈。你有铺保鲜膜就不用担心它会粘在这个碗上面。尽量把它压实，压的整个很扎实不要有缝隙。好，这样差不多了这样就好了。好，然后你再来排，把它排漂亮，再回去。好，你自己就看一下怎么排排起来感觉比较，这就不要排了，这里面有籽，有籽的都要去掉
少一个哦。再换成厚一点。好干这么多。那这一定要整个芋头，你没有整个芋头没办法做。应该多加一点芋头，我来做那个芋头牛奶的。就大概排哈，有这一些意见，把它排上去。其实，好，太多的一样，你就是再找其他些把它摆上去就好了。少一个冬瓜糖啊哈，因为这种面线大概都是这种灰灰、黑黑暗暗的、红红的比较多哦，多一个白的冬瓜糖摆起来更好看。啊，这也没有什么标准哦，你就摆起来好看就可以了。八宝就是多丰富的意思啦，所以你那些相对的量要不够。好，再来，刚才也很快抹油，应该要抹在这个才对哈。大概半匙左右的沙拉油就行了，那起来让它大概好多抹就可以。稍微压一下就好，就不用再压得太密了。边把它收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保鲜膜不能上哦，哈。那现在以有规定，你保鲜膜如果拿进去蒸，有那个安全的疑虑哦，会不合格，所以保鲜膜是不可以上的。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蒸好之后，我们会倒扣回来瓷盘，然后再淋一个糖水的芡。好，那我们就接着来蒸。好，这个时候，高汤刚好完成，然后。鸡腿的部分蒸个15到20分钟，它一定会熟。好，所以大概就抓15到20分钟。这样韩式的东西回来。手套，拿手套。用手套，为什么？好，那就干嘛？再吃吧。大肠的锅。好，然后这个一样再下来蒸哦，这蒸了大概5到10分钟就好，因为本来就已经熟了。好，待会一样可以
做好了，把它放上去到可以。好，那我们把高汤出来，标很多。可以来切。一样食物出来，不要急着马上切，它很烫，大概回焖个2分钟左右哈。姐，我有传到群组的一个课程，还没报，放先报。在哪个群？你们为什么报？上先报，送学分，先上先报，懂吗？先上先报。我每次先把它好，没时间再说。好不好看？你今天目前有多少？我那两天要20个，没有的话，那没有时间买没关系，先让他课开成再说。好，先来。好，高汤的部分，我们把高汤沥出来。那你们赶快放，在这些人都找一找。阿公他们那边不离问的话，阿公啊那个跟他们讲到他们报一报。那这边看还有谁，还有认识的都找一找。对啊，这边就20个人。所有的高汤先把它倒出来哈，这个待会就是淋在鸡排上面哈，一品鸡排的一个芡汁。好 ，OK。他们都倒哦。好，没有空调。倒好了吗？那还没，等一下。没有空上课，没有空上课，我们帮你们上就好了。是西洋节庆哎。有爆。啊。从这里面这个汤汁来做琉璃芡，就感觉就很棒。真的没有什么反思。我来就是做一下琉璃芡，稍微调整一下。蒸太久，大家很喜欢摸摸。其实它有点诀窍，半少许的淀粉。让它降个温，我们再把它倒扣起来。好，来再来，我们点鸡排。还有
切，然后要一个离芡哦，是我们芡汁先做，或者你要先把它煮也是可以。好，熬好的高汤下来，盐大概2公克就好了，哦，不要太多，哦，不要很咸。一样配出少几。再来盆水。煮开勾个芡，原则上就 OK 了哈。再淋在一瓶鸡排上，那一瓶鸡排，我要用到2个盘子。再准备白色的砧板来切割。嗨，要再蒸一下哟，那就蒸，不行的话丢蒸烤箱就好了。蒸烤箱丢进去蒸蒸，那你一瓶鸡排可以先来蒸了，才不会来不及。所以这砧板不要拿去被切了，被切了之后要来切这个就很可怕了，掉了。这里面要放什么？还是直接把它放掉？什么？这里面要把它放什么吗？里面放什么？这里面还要放什么？没看过。啊，我刚没来看。勾个芡哦，这样子一瓶鸡排那酱汁芡汁就把这个放不要切对，当然熬它的方法。你看以前就是工具很多哦，很讲究哦。略有浓稠度，但是不要太浓哦。可以直接用吗？好，您的香油就完成了哈 ，OK， 完成。来，那我们来切鸡排。这刀子哦，用刀刃朝上，不要绑。刀刃要朝上。筷子要给我。好，完成的一品鸡排哦。这边我们先修掉，再把它切割起来，摆盘，然后淋芡汁，这样就完成了哦。然后我们再接着来操作那个八宝玉米的部分。试一下，真的不错哦。可以吃吗？
原则上你把它切割成6份就可以了哈。6、8、12原则上都可以。8比较好办。切的时候锯一下哦，你不要用剁的哦，用剁的那整个会散开。哦，这样你把它排整齐就好了哈。然后切面漂亮的朝外，好漂亮的你要朝外面这样子，看起来才会好看。考试一盘而已啦，考试不会做到2盘。买裸班的吗？我这个量有多掉了，因为你们今天中午比较没有东西吃，所以我才叫2只鸡腿，一组2只。你要蒸多久玉米大概蒸5分钟就好了。？5分钟。哎，芋头要蒸大概快35分。所以你可以看得到中菜它很讲究。要勾芡吗？哪一个？玉米。玉米勾芡是指哪个部分勾芡？它当然要做一个糖浆，要勾芡。要糖浆。对，我这做完之后接着做玉米。再给1份就好了。鸡腿。你可以给我1份平分就好，另外1份你们自己一样练习啊、试吃啊都可以。好吃啊！这里是试吃1份。吃完手再擦干净就好。不错哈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好，那完成的。好，我们刚才高汤煮的这个芡汁，再把你上去哦，这样1品鸡就完全。这个面尽量均匀有淋到，但是不用淋很多哦。
一样红萝卜的盘式，我们再把它摆上去，这样子就很完美了嘛。然后正好，接着再来把那个八宝玉米也把它完成。每个礼拜都在忙这个。借，这样，借，好像有个广告的借。然后这个红萝卜水花每个礼拜都要大家练的，就把它练好了。我今天好像少了什么，对不对？我底下忘了磕哈。现在就是它长得太茂密了。好，再来这个部分哦。而且威化香蕉它是蛮简单的啦，然后香蕉、虾子去烫一下，然后香蕉切条，然后用威化纸包起来炸，沾杏仁角就这样子了。它就没有没办法，而且还买不到哦，居然买不到威化纸，太神奇了。再吃香蕉。玉米的糖浆哈，糖水啊，看那个糖水啊，一样水先给它煮。第一件事就是煮水，就可以试一下哈，八宝，蛮好吃的，我吃蛮多的。不要爆破，这个鸡肉，不是我说有鸡，那个狗的，就是他刚刚不是有熬那个煮那个鸡汤，然后下去勾芡。我没看到。稍微画一下哈。老师，等一下可以接刀。好。我们都有还吗？有啊，我还。有借有还哦。对，有。还归还了哈。借归借，还归还，钱照算了哈。借一次100了哈，刀子比较贵一点。好，你先倒后看看，万一下不来，再来想办法，但是一定下得来。不会下不来，没有下不来过了。好，再来芡汁淋上去就完成了，好不好？好漂亮哦！其实以及它就是这样哦，以及都是走宴客菜，那这些都有它制作的一个技巧跟方法，你只要按照这个方式做，实际上你不会觉得它很难。但是问题是你要熟练哦，以及不是说你做得出来，它正招就给你，你要熟练做的过程。密孔一样。哦，因为毕竟是到丙级的，你不能没有跳脱丙级的范围。他煎饼就是会去看，你过程，你的刀工是不是应该达到应该有的？哦，因为以前来讲的话，他们的设定就是说要给一个他在从业有3、5年、6年以上的这样子很熟练的一个师傅的经验去考，他才会给你机会过，机会而已哦，机会就是不一定有哦。那当然就是说煎饼他会看你整个过程哦，你从进场处理食材。哦，从前置啊、洗涤、准备，到后面整个这样子制作，你看现场如果整个工作台太混乱啊、乱七八糟啊，卫生被扣不及格一样没分数。好，那我们接着把这个糖水完成，淋芡淋上去。今天这2道，原本应该3道嘛，没有威化纸就没办法，就完成。
好，糖水比较简单，水煮滚，糖下去勾个芡就好了。直接煮一锅。啊，我煮一锅，然后你们都不用煮，对不对？对。这个话也敢讲。多死一个。不行。好了。我是煮蛮多的。同学，待会你蒸笼一样哦，旁边也要洗哦，你不要只有清里面哦，但是连蒸笼都不洗哦。蒸笼不是因为它用水你就不用洗哦。没有，这边比较多啦，我这边煮比较多一点。吃饭。够自己来用，煮很多，给你们比。好，听到了。来这样，多吃不忘。准备个小凤。我也是，你们要学，然后好好学，就是你们未来要考乙级是老师哦，我已经考上了。你们乙级的菜照我这样的方法做，有熟练，过程顺，菜出来的美感、价值感都有的话，实际上过的机会很大。但是你应该有发现，这里有人练了。以及考试，它一次是7道菜哦，7道菜4个小时，还写报告。坦白讲，你没有到很熟练，时间内做完就有问题。我们那同学很棒哦，专业哈，连容器都准备好了。好，水滚，糖下去哦，芒果。太白水。好，稠度 OK。它这个远的糖水你就不能再加香油哦，不要耍宝哦，咸的才加香油。够差不多快够全班用了。那个同学就脸皮还蛮薄的哦，就拿一个那个碗然后在那边动的，还蛮不错的。哦。老师讲太大声。哎，对哦，录进去了，不好意思。那个同学不知道是谁，赶快对他一下。好 OK， 可以。要来吗？有一点拍。来，好，一样，这不用淋很多，均匀有淋上就好了。谢谢老师。我知道大家并没有为了这张椅子。老师你看那么多，倒掉也浪费。好，刚刚有同学在说，感觉芋泥会很干，实际上这样吃就不会了。好了 ，OK， 可以了。来，谁先？我可以直接来吗？你是碗？可以啊 ，OK 的。老师直接来，那个直接来，做出来是基本的哦，没有做出来就0分哦。你要装到容器之后，用芋泥装到容器之后，装到容器大概5分钟就好，它都熟了，略蒸就好。好了，吃饭。